新闻一开始继续来关心中国未来军演结束。美国总统拜登今日是搁再强调讲支持台海和平，讲若必要时会动武保护盟友。咱总统赖清德嘛出声感谢美国收听。另外，咱军方昨伫咧二大码头有发现到一个纸壳仔，内底有印简体字的宣传单，研判这应该阁是因用无人机弹过来。 总统赖清德就任，中国随举行2天的宽大军演，结束了后，美国国务院2第2届观测，大力敦促北京都要有站站，嘛讲以例形成政府交接，加做军事起步空的理由，可能地区局势压悬。要世界公开表态，愿意派兵防卫台湾的美国总统拜登强调讲，坚定以护台海和平稳定，而且愿意用武力来保护盟友。 We're standing up for peace and stability across the Taiwan Straits. I have always been willing to use force when required to protect our nation, our allies, our core interests. 我也呼吁中国来跟台湾共同承担起区域稳定的重责大任。我非常期待跟中国透过交流合作，增进彼此的了解、理解、谅解、和解，创造互利互惠，迈向和平共荣的立场。 副总统感谢美国的支持，也甲中国发声，因为中国军方持续用武力来威胁。拜六派出7架处主战机甲无人机，14架中国军舰甲4架海警船扰乱台湾，而且还有中国网称抛出以无人机去金门2大岛调整伫口号宣传片的画面。金防部批评讲，这个举动是典型的人敌作战，会看威胁的程度来做反制。经检视内装纸张，以简体字印制政治口号，品质粗陋。 防区已完备重要设施及阵地伪装，对于烈士骚扰挑衅行为，视威胁程度，采取适当反制，不会随之起舞。部本部成立了战情中心，整个战略结构上面更有效、及时的应对中共的威胁，乃至于中共的这个所谓的认知作战，快速的横向的连结，来提高总体的反应能力。国军反应了真紧，嘛展现伫应对解放军的军演。 有学者分析，新任国防部长郭立雄甲中国军机、军舰、地面飞弹等等监控的情形透明化，互大家了解中国军方伫变啥物网，嘛互中国的复合认知战变甲无啥物效果。记者综合报道。